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首先，非常感谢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肺脏是人体呼吸的主要器官，日常生活中，由于长时间处在比较污染的空气中，如煤矿、矿山，长期吸入粉尘、颗粒等等，特别容易出现职业性的肺病，所以平时的时候一定要重视我们的肺部保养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特别好的食疗方，白萝卜加它，堪称是清肺之王。今天喝，明天就会有效果，立刻就可以排出肺部毒素。连续喝上几天的时间，肺部垃圾不见了，几十年的肺部污染都清光了，效果立竿见影，真的是太好啦！我们把白萝卜切成薄片，切得越薄越好，更能激发出白萝卜的香味还有作用的。再改刀，白萝卜切成细丝，切得越细越好。这个季节的白萝卜特别的好吃的，汁水也很多，清脆又爽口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白萝卜。胡萝卜富含特别丰富的维生素、锌、铁等等，多吃胡萝卜可以补充维生素的，特别是用眼比较多，小朋友们、大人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胡萝卜，对眼睛视网膜有很好的缓解作用的。胡萝卜根蒂去除，再把胡萝卜切成薄片。胡萝卜也不需要太多啦，半颗就可以，切得薄一些。胡萝卜口感也很好的，清脆清甜又多汁。胡萝卜里面的维生素含量很高的，比任何蔬菜都多。日常生活中要多吃一些胡萝卜的，能够补充维生素、补充锌、补充钙质。准备一把黑木耳放入碗中，加入面粉，再来一点白糖，加入温水浸泡一会儿，抓拌抓拌，泡的速度会更快的。先放到一旁备用。鸡蛋没有具体的数量，喜欢吃的朋友们可以多放2颗，不喜欢吃的少放2颗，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定就可以啦。我们用筷子搅拌搅拌，把鸡蛋打散。鸡蛋中富含优质的蛋白质、钙、铁、维生素，一个人吃到1到2颗鸡蛋，补充优质的蛋白质，补充钙质，对我们身体很有好处的。打制鸡蛋拎起来像这样圆圆状态就可以啦。这样打的鸡蛋比较细腻，无论做什么都好吃的，不会老的。打好之后放到一旁备用。洗好的上海青切成碎就可以啦，切得越细越好，口感吃起来会更香的，更有营养。放入盘中备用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木耳泡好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每颗木耳泡得很大的，白糖能够促进木耳的泡发，又加入了温水，这样泡到木耳特别的快的，节约时间。泡木耳的时候需要注意一下，泡的时间不要太长啦，泡的时间超过20分钟以上的会滋生一些细菌的，所以泡木耳的时候控制在10几分钟就可以啦。像这样加入温水、白糖泡的木耳很快的。面粉具有很好的吸附作用，木耳沟壑里面有好多的灰尘，不好洗的，我们可以加入面粉洗，这样洗的木耳很干净。准备1颗西红柿，我们把西红柿洗干净。西红柿表皮有蜡质的，洗的时候加入1勺食盐洗，食盐能够去除表皮的蜡质，残留的农药、细菌、杂质等等。西红柿富含特别丰富的果胶、维生素、膳食纤维。我们把西红柿的根蒂去除，根蒂影响口感并不好吃的。再把西红柿改刀，
切成小块就可以啦，切得越小越好。如果喜欢吃西红柿的话，可以多放2颗的。油热下入葱花爆香，下入西红柿，炒好加入清水。我们炒好的白萝卜、胡萝卜倒入锅中，木耳倒入锅中，焖煮好了，我们开始调味儿，加入1勺盐、鸡精、生抽、香醋，再把蛋液倒入锅中，再把青菜放入锅中。营养好喝又美味的白萝卜、胡萝卜西红柿汤就做好啦！这碗汤真的是太好喝啦，味道很鲜的。里面加入的食材比较丰富，西红柿、白萝卜、胡萝卜、鸡蛋、上海青、木耳，营养均衡，口感多层，真的是又香又好喝又有营养的，特别适合老年朋友们多喝一喝，能够补钙、补铁，增强人体的免疫力还有抵抗力的。白萝卜味辛、辛凉、归肺、胃经，具有促进消化、生津止渴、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并且有增强体质、利尿通淋、保养皮肤的作用。白萝卜含有芥子油、纤维素、淀粉酶等物质，可促进肠胃的蠕动，以及抑制胃液分泌，适用于消化不良及泌患者。白萝卜还具有排毒的功效，可加快新陈代谢，促进排毒。白萝卜能够促进口腔唾液的分泌，从而起到生津止渴的功效。白萝卜富含维生素 C、微量元素锌等营养物质，可以起到增强体质的作用。而且白萝卜含有维生素 C、锌元素，可以补气养血、延缓衰老、美容养颜。木耳能够起到补血活血的作用，其中含有比较丰富的微量元素铁，有助于增强人体造血功能，补血效果特别的好，而且比较明显的活血作用，可加快人体血液循环，防止血液出现阻带，有效改善气血不足的问题。木耳含有大量的植物碱和活性酶，这些物质对身体当中的纤维组织等异物有催化的作用，可以使其尽快的排出。木耳含有天然的胶质，吸附能力比较强，可吸附体内的毒素，使其尽快的排出体外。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，有空试一试吧。点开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视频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